直流电源由变压器、调试整流、滤波电容构成。在设计直流电源时，常常在变压器的初级和次级上添加保险丝。保险丝 F1 会在变压器的初级线圈出现意外短路时熔断，从而防止故障的扩大。保险丝 F2 会在负载电流异常变大时熔断，以防止烧毁更多的元器件。